偏偏在这时刻，嘴角沾满了奶沫，你傻傻看着我，眼里充满了困惑。Warning 温柔让我的脸颊发热，抵过你的纸巾，眼睛不由自主的闪躲。 No， 再来一点独门秘制的顾小调，大功告成。童话里的爱情这次轮到了我，王子说先听我的，咬了一口苹果，酸酸甜甜的说不要被骂，要不吃火锅。再次相遇有点苦苦的，还好是你不犹豫，你不犹豫大声宣布爱上了你。谢谢花姐，谁的？谁的？谢谢花姐，是你的吗？我还没点。请问你找谁啊？哎，谁在里面啊？你有什么事儿吗？刚才的那位女厨师，我可以认识吗？